大家好，我们是虾壳片甲不留，以虾壳制成虾壳海鲜粉之研究。首先，我们现在访问这位专家，为什么想要以虾壳作为此研究的主题？难道虾壳有什么比较特别的地方吗？这你就不知道了，让我来告诉你。虾主要是由甲壳素、蛋白质、矿物质和钙素组成。其中呢，甲壳素的主要功效有四点。第一点，减少小肠对脂肪的吸收。第二点，调理肠胃功能。第三点，降低血中胆固醇。第四点，降低体内重金属聚集。哇，那你们也贯彻了废物利用的理念了呢。那平常时我对虾子就有过敏的困扰，请问我可以使用这样产品吗？当然喽，根据研究指出，虾子过敏源是来自于虾肉而不是虾壳哦。哇，我真是严重的知识不足啊。那平常时我们在市面上看到虾壳应用的产品比较多数是应用在医疗美容用品上，很少看到应用在食品上，特别是调味粉呢。是的，让我们敬请期待。那接下来我们了解一下创新的目的吧。第一点，了解虾壳的营养价值及应用。第二点，制作虾壳海鲜粉的可行性。第三点，分析大众对海鲜粉的喜爱程度。第四点，推广海鲜粉，提供建议给相关业者开发产品之参考。那接下来我们来交由两位研究员为我们做更深入的解说吧。接下来就交由我们两位研究员来为你们大家做更深入的解说。我们的研究方式分为三点。第一点，文献分析法，我们从网络、书籍以及期刊收集虾壳相关资料。第二点，问卷调查法，我们一共发放100份问卷，有效回收率100%。第三点，制作法，让我们来看一下制作虾壳海鲜粉需要哪些材料吧。盐巴，增加咸味；黑白胡椒粉，提味；匈牙利红椒粉，增加色泽；意大利香料，提升香气；柴鱼及小鱼干，提升鲜味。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制作过程。步骤一，穿烫，加一碗米酒，加以烹调。步骤二，烘烤，上下火各150°C， 时间约为20分钟。步骤三，磨粉，用调理棒加以磨碎。步骤四，调味，加入上述材料加以调味。我们的虾壳海鲜粉有三种口味，有原味、香辣、咖喱。我们还加工制成精致礼盒，送礼自用两相宜。那我们的制作过程到这边告一段落，接下来就由我们问卷调查分析的结果统计出来的数据来为大家做解说。我们先挑一些比较重要的部分来为大家说明。问题一，是否知道虾壳过敏源为何处？根据我们的研究，55%的民众表示不清楚虾子的过敏源来自于何处，31%的民众认为虾子的过敏源来自于虾壳，所以研究结果的显示，大多数的民众并不清楚，也不了解虾子的过敏源。问题二，受访者对虾壳海鲜粉香气之喜爱程度。根据结果研究的显示呢，94%的民众喜爱我们虾壳海鲜粉的橘红色。问题三，受访者对虾壳海鲜粉风味之喜爱程度。根据研究结果显示，92%的民众表示皆愿意尝试。问题四，受访者对虾壳海鲜粉之购买意愿。根据我们的研究结果显示呢，不过市面上有推出这项产品，有85%的民众都愿意购买哦。那我们接下来就把现场交给记者。是的，接下来让我们来访问一下这位研究员，有什么建议是能够提供给制作相关虾壳海鲜粉的内容呢？在使用虾壳方面，我们建议使用软性虾壳，像是草虾、白虾。那在烹调方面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煮虾的时候建议加一碗米酒烹调，目的在于去腥。原来如此，那我们知道虾的过敏源是来自于虾肉而不是虾壳。那你们在处理虾壳的时候有将虾肉去除干净吗？有，我们还将脑髓彻底清除。那在烘烤方面呢，一定要彻底烘烤干燥，不能有湿气，并且致凉。那虾壳海鲜粉还能运用在其他地方吗？像是意大利面、炒饭、薯条都可以哦。吃美食的同时还能摄取丰富的营养呢。哇，听起来好美味哦。
那你们一定有什么建议是能够提供给相关业者的吧？是的，根据我们的研究结果显示，有 85% 的民众愿意购买 此产品，表示其有市场性，建议相关业者可以开发此产品，并将虾壳丰富营养价值再利用的观念传达给大众。是的，谢谢大家的聆听。虾壳片甲不留，下台一鞠躬。